Come on, come on. 其实我觉得 AI 其实它主要需要一些硬件的基础架构，我们其实就是做硬件的基础，就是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客户做机器人的，它的背后的那些 IT 的，像刚才这些设备都是那个戴尔的那个，像服务器啊、存储啊、PC 的设备，这个是我们的一个，就是把服务器放在里面降温。它是会有一个定位的过程，就是把车粉的那个车次定位之后，它会因为先做了图像处理，然后再识别破损的位置，然后通过 AI 去做内容的判断，内容判断之后再通过 AIGC 去学习这个字体和底纹，把这个字体的笔画去学习清楚之后，再去复原这个内容。它是怎么能够通过 AI 来识别到它的这个内容的呢？模型训练，你有足够样本训练之后，它是能理解的。It's very interesting, a lot to see, a lot of cool technology in the robots and the automation. I think that it can be very helpful in designing a lot of the models that they work with, and doing a lot of the analysis, a lot of their calculations. I'm in love with the shape of you.